好，现在大家关心就是这个凤凰台风它的最新动态了。其实这个凤凰台风过去几小时真的是走得非常慢，所以它缓慢的速度当然影响我们的时间就会加长了。我们看到的是这是气象局11点半发布的陆上还有海上台风警报的部分。那目前呢可以看到海上台风警报的部分呢是包括整个巴士海峡，还有我们的台湾海峡以及东部的海域哦，现在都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那么现在开始呢，风浪会逐渐加大，所以提醒包括海上作业的船只一定要特别的注意。那至于陆上警报的部分，也可以看到了，其实包括整个南部地区现在呢都是在陆上警报的台风警报的范围里面，包括呢是什么高雄、台东，还有包括云林、嘉义、台南地区呢都在陆上的台风警报范围里面哦。所以提醒大家了，现在呢这个凤凰台风呢它的威力是有渐渐的增强，也不排除增强为一个中度台风了。所以它的脚步虽然很慢，但是呢之后影响我们也是会比较剧烈一点点的。而且很重要的就是我们来看看它的路径的位置了。因为呢，这一次这个凤凰台风，其实它路径可以说是相当的特别，因为看起来的话，它是直接会从我们的南部，从台湾的南部从南到北是这样直接贯穿上去的哦。可以看到它是会直接通过我们的，所以呢，现在看到它虽然说距离我们大概还有290公里左右，但是呢，今天晚上呢，整个暴风圈就会开始逐渐接触到我们的南部的陆地了。所以呢，像是东南部地区首当其冲，当然风雨是最大的。现在的话呢，风还有这个雨呢，也是逐渐的加大，感觉上呢也会越来越明显哦，所以请大家一定要提前做好准备了。那么其实礼拜天一整天都可以发现，我们星期天一整天都是笼罩在这个凤凰台风它的暴风圈里面的哦，所以呢看起来的话，星期天一整天的风雨全台都是有影响的哦，所以提醒大家，今天晚上开始风雨加大，一定要特别的注意。那这个凤凰台风其实路径呢也会有稍稍一点的修正。那如果说它再往东部走一点点的话呢，其实风会感觉是更强大的。但是如果它往西偏一点点的话呢，其实风的话感觉上就会比较小的。不过现在目前看起来，它会直接从我们正中央这边呢贯穿过去的哦。那我们再来看到呢，就是提醒大家了，现在的雨其实呢感受不是很明显，包括是。我们可以看到下午的部分啊，今天2点到晚上的8点，其实呢雨势呢还是集中在整个中南部地区，可以看到包括台东还有呢屏东地区的话呢，其实雨势是会比较明显的。不过呢都还没有感觉到是像是超大豪雨这么大的雨势哦。但是可以看到了，今天晚上开始呢，一直到明天的清晨，可以发现的话呢，雨势开始逐渐的加大喽。包括我们整个南部的山区，还有台东地区，甚至呢北部地区的话，今天晚上开始雨就会逐渐的加大了。那其实也提醒过大家了，整个气象局发布的警戒范围呢，包括呢超大豪雨呢是屏东还有台东地区了，大豪雨则是高雄还有花莲县了。都可以看到，其实东南部地区的话呢，雨势是最明显的，再来才是我们的西半部地区哦。那其实呢，今天晚上开始的话，整个雨会一直下，一直下，下到礼拜天一整天。那包括整个北部地区的话，其实再加上封面报道影响的话，其实北部地区的雨势在礼拜天甚至到礼拜一都是有机会持续的下雨的。那么这一点也提醒大家一定要特别的注意。那最后呢，来告诉大家几个包括凤凰台风的注意事项了。首先看到的是，就是今天晚上开始，暴风圈呢就会接触到陆地了。那有可能就是会在明天的清晨，整个中心点就会从我们的高屏地区登陆哦。这一点一定要特别注意，会从南扫上去的。到时候呢，整个南部地区首当其冲，强风豪雨是一定要特别的留意的。那么礼拜天的话呢，其实全台一整天都是在这个凤凰台风的暴风圈里面，所以礼拜天一整天都是会下雨的。但是不要轻忽，因为凤凰台风虽然只是轻度台风而已，但是呢，它整个暴风圈笼罩我们的时候，风跟雨都是会很大的。那以上就是这一节最新的台风动向，我们再把时间交还给燕迪。